近年來，校園霸凌的議題備受關注，加上韓國的影集《鐵拳教育》的報上，和校園的霸凌、網絡霸凌、佮着性別霸凌等隱形的傷害，嘛漸漸受到重視。為了提升兒童少年對着霸凌議題的認識佮着防治，有着正義基金會佮着勝利廣播公司舉辦的兒童廣播營，特別將霸凌防治融入於節目的企劃佮着製作的課程。和學員對生活的經驗，佮着校園觀察來出發，透過團隊的討論，了解霸凌事件對着受害者造成的影響，並且培育反霸凌、建立友善、尊重的校園文化。目前最夯的一個議題，也就是網絡霸凌、校園霸凌以及言語霸凌這個地方，我們特別呢也着重在讓孩子們能夠提升這樣的一個預防能力，還有認知的能力。那同時也加入了思辨的能力，讓他們知道怎麼樣去創作，同時來防治這樣的一個霸凌。這次呢分成4個組別，那最主要是以繪本，還有我們的訪談，還有廣播劇的方式，以及我們記者會的方式，讓4組的孩童，他們以校園霸凌為主軸，然後去做主題的呈現。他們從撰稿到整個的成果，將來會在我們的沒事來哈拉的 Podcast 上面做一個呈現。3天的課程，由着資深的廣播人員等專業的師資做伙來授課，內容涵蓋節目的企劃、聲音表情的訓練、錄音實作，佮着媒體實讀等課程。學員依照任務的牌卡來分組，運用平板對資料的收集，到實際進入錄音室完成反霸凌的節目製作。周遭真的有發生過？是沒有發生過，是因為看過那部《鐵拳教育》才知道霸凌是對一個人就是傷害很大，然後就覺得他被一個人孤立。這3天的學習，目前為止你大概有學到哪些你覺得比較受用的？就是用那個，就是錄 podcast， 然後讓更多人聽到這些校園霸凌的案件。聽 podcast， 然後希望可以自己試錄看看，然後沒想到真的有這個營隊可以讓我試試看。希望在這邊可以學到，就是如何上台不要怯場，然後那個說話放感情，讓講話變得更生動。這屆營隊學員對創作的反霸凌 Podcast 的作品，嘛將在專業基金會營運的兒童 Podcast 的節目，沒事來哈拉陸續來播出，希望透過囡仔上真誠的聲音，分享對校園霸凌防治的看法，佮着行動。共同打造零霸凌的幸福校園。台南新聞林彥根採訪報道。